比较熟啊，都能够唱出来。这首诗歌，这个作者作者的名字叫伊丽莎·霍夫曼，他是一个美国人，但是是一个德国的后裔。我特别提就是，你唱这首诗歌，你就会觉得，这首诗歌它蛮特别的啊，因为这首诗歌是讲到奉献，可是这首诗歌你不觉得好像他在那里非常的激情，好像极力的要挑动你做什么，对不对？这首诗歌它非常的沉着非常的怎么讲？这个沉着稳定。你看这个写诗的人让你感觉这首诗歌让你唱的时候有一种的执着，一种的沉稳因为通常我们一说到奉献，就唯恐这个不把人挑动的天翻地覆不可，对不对呢？这个就怕人好像不被我们刺激一下。但是在这首诗歌，我觉得它高频就是说，他把一个东西丢出来，给你自己选择，给你自己做决定，对不对？那为什么这个写诗的人这么怎么讲，在奉献这件事上能够这么的不去跟你挑战呢？因为我们从这首诗歌里面可以看见，这个写诗的这个作者他对他的奉献有一种的把握，懂不懂？他不是在那里左看看右看，哇，都奉献了，那我也赶快奉献。这种奉献就是不真实，也不可靠，对不对？他好像有一种感觉，全天下的人都可以这个掉头就走，但是呢，我非常清楚我在做什么。那我为什么提一下他这个背景呢？我觉得这个跟他这个德国血统，我看是有关系。他的父母是一个德国人，非常敬虔的一个这个德国的后裔他们都非常爱主。所以你看这个诗歌，你在唱的时候，好像他不知不觉的就把你引到一种对主的执着和认定里面那今天我们还是并不是诗歌赏析，所以没有办法讲太多。那我们今天这个继续来看这个第124篇这个124篇那个说到的是，就是在这个奉献里面，我们经历什么？就经历盟主的保守，对不对？这一段诗是非常非常宝贝，而且弟兄姊妹，你若是这个注意听这一段我们的信息，你就会知道，其实这段诗这一篇诗它非常实用，它非常实际虽然它是一篇诗，可是呢，这个它非常的真实这个它里面对世界的描绘，对一个人在世界那个网络里面的挣扎还有呢，对这个人他因着看见主的保守，他那一种的对主的把握，清不清楚？这里面这个从这首诗里面，你都可以闻得出它的味道。那我再说这首诗这一篇诗你若是会听，这个你会发现它是非常实际也非常实用的一篇诗那上次我们当然特别点过这首诗，这一开头就开得非常高，因为一开头他说以色列人要说，对不对？你们记不记得我在这里特别提到，对不对？换句话就是说，神保守我们我们把自己奉献给他，神保守我们或者主保守我们，乃是为着一个高的目的，对不对？乃是为着什么目的呢？就是为着他那个最高在我们身上的旨意，就是要把我们做成这个一个经过变化的雅各，也就是以色列，对不对？所以这一开头的以色列人要说，若不是耶和华在我们这边，我每次都很想赶快往下，但是每次一回头讲这些就觉得不能，这舍不得，这里面每一个点，每次回头再一讲，这个里面感觉是源源不绝我就问你这个当你弟兄姊妹，当你就是你们每一个人也陈医生你笑得这么可爱。那当你在那里说我要把自己奉献给主的时候，你能不能有一种的把握？懂我意思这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说我们把自己奉献给主，我们不一定有一种的把握，懂不懂呢？但为什么？这看人的奉献就知道一边奉献一边左右观看，一边奉献一边还在那里这个想有没有后路，有没有退路？换句话说，若是主不保守，那我后面还有3招，还有6段，还有18步，对不对？都是沙盘推演过，对不对？若是我这么一路走下去，没有主的保守，至少我还能够这个。我就想起我们那时候，我刚起来我们那时候有一批年轻人，我们一批的这个小孩全时间有一个弟兄很有意思，这个感谢他这么一讲
讲我，那个时候我们都也算熟嘛，同一批起来。什么一个聚会，他有一天忽然莫名其妙，他就起来自己做了一个见证。他说他起来奉献的时候啊，哎呀，摇摇摆摆啊，多没有把握啊，多没有把握。这个也其实也很正常啊，懂不懂啊？也很正常。你把自己奉献给一个看不见的对象，对不对？你要奉献给你的存款，奉献给你的房地产契约，那是危险多，对不对？然后呢，他忽然把我勾进去，这个我印象非常深刻。他说呢，我就不像奎元了，他就讲我了，这是30-40年前的事，我的印象真深刻。他说啊，为什么他奉献没有把握呢？因为他说我就不像奎元，奎元啊有一技之长，就说我，因为我会做美术的东西，意思也就是说，其实他讲那个话，我当时太傻了。我如果是今天啊，或者我这个你的脾气，我当场就跟他这干起来。对啊，他说我就不像奎元啊，这个还有这么一技之长，意思你懂这个意思吧？也就是说，假如他这个奉献路走不下去了，他回头还可以吃草嘛，懂吗？意思吗？这意思就是奎元奉献当然没问题嘛，对不对？那奎元奉献当然胆子很大，因为他会有后路。我都不懂，我那个时候为什么是？其实我的个性不是很弱的个性，你知道吗？你要跟我来比一下，我会跟你搞到底。那个时候我是很呆呢，还是很单纯，还是反应迟钝？我当时听了这些年啊，这件事有的时候常常在我面前浮现起来。那我没有一次去定这个弟兄，那个很好的一个弟兄啊。当年我们刚起来都年轻嘛，都不老练，对不对嘛？也都这个跌跌撞撞，摸索的往前。你懂我意思吗？这个意思也就是说，这个人可以在那里说他把自己奉献给主，但是呢，他好像啊，他能够在那里把自己奉献给主的时候，常常是因为他已经有一种的考量，懂不懂？我能够这样奉献，是因为我存款很多，意思也就是说，都是主不保守，我还可以提他。我能把自己奉献给主，意思就是我留职停薪嘛，是留职停薪，我留职停薪嘛，对不对？我看着苗头不对了，我就再回去上班就是了，懂不懂？弟兄姊妹，这里都不是这样。那这里他说以色列人要说，若不是耶和华在我们这里，那我就问你啊，凭什么你有这个把握？耶和华在你这边，你懂吗？换句话就是说，这一段开头开得好，他有一种的把握，耶和华在他这边，是因为他知道他这个人的存在，还有他奉献的根据，不是为着自己，乃是连于神的工作，连于神的定旨。这样清不清楚？对不对？好，那我们继续往下啊。因为当然以波都说过，若不是耶和华在我们这边，当然起来攻击我们，向我们发怒的时候，早就把我们活活的吞了。这以波都说过了，今天不在这里多说。那上次我们说了相当一些，就是大水必漫过我们，他就是在形容啊，若不是耶和华在我们这边，哇，不是这个把自己奉献给主，他这样的在他的恩典里来眷顾保守我们啊，这个大水必漫过我们，河水必淹没我们，狂暴的水必淹没我们，对不对？记不记得上次我说到大水？大水就是指的从上漫下来，他说漫过我们，对不对呢？所以我说这个大水是什么？就是那个压力。懂不懂？你一个人单纯跟随主，没有什么可以跟别人比较，那还容易。但是当你有同事的时候，当你有同学的时候，那就不简单。你不一定爱世界，你也不一定是一个愿意爱世界的人。但是问题在这里，跟你一起投入职场的人，2年之后已经赚了1桶金了。你呢？还是要月光族？懂不懂月光族？你不懂就很差劲了。我这 LKK 都懂月光族啊，孟君你懂吗？月光族，懂吧？对不对？那为什么没反应呢？懂吗？月光族，懂？你们怎么没反应呢？懂不懂月光族？懂不懂？我告诉你啊，那我再说，有的时候你的同学啊，进入职场里面，这个科长啊，什么长都出来，你还是个小职员，都不简单。那不是你要爱世界，不是你对世界有兴趣。是整个周遭的那个情形，懂不懂？那一种的情形，它成为一种的压力。这是正面的。那负面的我就不要，上次都说过，对不对？当你周遭人都在不义的时候，
都在不法的时候说谎的说谎，作弊的作弊，对不对？伪造公文的伪造公文，这个在那个乱报账乱报账，因为大家都这么做的时候，你不做，那个时候就不简单，那不简单，对不对？所以这叫做大水，对不对？还有呢，河水被淹没，我上次说过，这河水啊，它就不是从上面漫下来，它是一种的讲受压。河水是这个淹，一直的淹，一直的淹，淹到一个地步，你站不住脚。那这是什么？这是世界的潮流，懂吗？世界的潮流，好多时候忽然一个潮流来，你会发现你站不住，你很想站住，你并不想跟这个潮流走，但是你站不住，因为那个力量太强，对不对？这个一个是大水从上盖下来，一个是河水从下冲过来，有什么？这两种水的这个结论就是这里说的狂傲的水啊。这个为什么在这里讲说这个水是狂傲的水呢？就是换句话就是弟兄姊妹，你若是真正经过这个社会和世界的这种挑战，你会发现，好像许多的时候，在这种大水还有河水啊侵袭之下，几乎你就觉得好像连神都不存在，懂不懂？觉得神这个水啊，跟那个狂傲啊、澎湃啊、冲击啊，懂不懂啊？这个好像啊，整个的天地之间没有神了，整个的天地之间啊，但没有啊这个公理存在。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经过过这些过程，对不对？这些都不简单。你们慢慢在社会里面再去经历，你就会发现都不简单。那个时候你就知道，我跟你讲，光是口头来说奉献，那是不简单，对不对？你的眼睛灵活得很，左看右看，马上花样都出来，对不对嘛？啊，你就知道怎么说一句话讨我的老板欢心啊，我就日子好过一点，对不对？你就知道你怎么有一个表示讨你的上司高兴了，还有你啊日子就好过。啊，你就知道你怎么跟同事来整一下子，大家就会喜欢你，懂不懂？哦，弟兄姊妹，这些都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极其严肃的挑战，懂吗？你早上不是没有诚心，你白天不是没有祷告，你不是一个没有聚会的人，但是呢，好像到一个时候，这些难处来的时候，那个诚心啊、完祷，还有你在平常对主的追求，都似乎都不大够来指引你的需要，这叫做狂傲的水，懂吗？狂傲的水这个意思啊。好，所以他说，若不是耶和华站在我们这边，我们早就被淹没了。今天我们这个希望最后一段能够结束了。124篇第6节就说，耶和华是当受颂赞，他没有把我们交给敌人，做他们爪牙下的猎物。记不记得我上次说的，对不对？这些话都是我跟你讲，形容这个世界在你身上那个摧残啊，入木三分啊，懂吗？你能不能想象？这个你在那些压榨你的人手下，就像一个猎物一样，懂吗？他这个在把你吃干、榨干、抹光之前他还玩弄，对吧？这个讲我上次形容嘛，像猫这个抓到老鼠，猫抓老鼠它不是只是为了吃猫抓老鼠是为了乐趣，懂吗？再要把它吃下去之前，它玩它，抓一下，翻一下，对不对？再什么咬一下，再丢一下，玩它，懂吗？直到把这个老鼠玩到没命的时候，最后才把它吃掉。我上次不是就讲我妈妈那个经历吗？你们应该记得，对不对？我母亲在经过那一场，她里面整个是个他那个校长还不是坏人，北女校长都是非常非常有学者型的人物才能做，几乎是这么一个正派的人都不简单。2年之间可以把一个曾经这么优秀的老师完全忘光了。那一天我母亲里面整个醒过来，她真是透醒过来，她就是看见这就是世界，这就是世界。所有的老板跟你讲说你不能请假你不能我们这个公司没有你这个公司我想都是骗人，都是骗人。我听多少在职的讲说，我不能请假，我不能没有这个工作不是因为我活不下去，我没有这个工作，这个公司就活不下去。我这些人通过多少在职这么讲，然后等到有一天病在病床上奄奄一息这不是也不上班了吗？对不对？你也是病不上。这我碰太多，到了那天病在床上的时候，癌症，一检查第几期，我跟你讲，时间都有，本来是不能不上班的，不能不上班，为什么？因为公司没有他就垮了，对不对？世界没有他，世界就末日了。
啊，什么老板没有他，老板就要烧炭，讲的都是多严重。老板就说啊，你就是要离职之前你也至少帮我再赚点买炭钱嘛。因为若是没去，我连买炭钱。我跟你讲，那个所有那些老板那些坏呀，那个恶。我跟你讲，你若是在那个公司天天给他找麻烦捣蛋，他就是你赶快走吧。阿门不阿门？他都在玩弄，就像一个猫在那里抓这个老鼠，奄奄一息还在玩。他不仅把你玩到毫无利用价值，他不会放过去。但是我就看有的在职倒在病床上，只剩几个月了。我现在讲的是真实的，还不是一个哦，一个哦，我也不是在吓你哦，倒在床上，弟兄姊妹去看看，然后想说主啊，你再给我几个月，或者再给我机会，我好好侍奉你。我有一次在中壮的那个追求的场合，我是讲哪一首诗歌我不记得，反正类似这个感觉，我就说弟兄姊妹，这件事太严肃，神非常公平，神给每一个人都只有一生，也只有这一次，懂吗？你不珍惜，你放弃机会，神收着。那天就不是说你再相处到了，主啊，再给我一个机会，神很公平，他已经给你机会，他已经一再的给你机会。那我以前在北部，我就讲这个弟兄，非常其实蛮可爱的一个弟兄，一直没有工作，也没什么合适的工作。后来主啊，怎么给他一个真奇妙？我不能讲那个单位，那个都那非常非常特别的一个单位，你想都想不到，就这么人家介绍就进去了，而且做一个很稳定的一个工作，然后那工作各方面都是很不错。这一进到那工作，有忙到不能聚会吗？也没有，是吧？工作一稳定就忘记主，生活一稳定就不要主，就活在了他自己的天上会也不大来聚，开头还来聚，越来越不聚以前的时候，主啊，你给我一个工作，我一定好好侍奉你，对吧？那工作什么都忘了。52岁被主接去，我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时候我认识他的时候，我大概比他小大概10岁，懂吗？他后来住到医院，整个这个人啊，完全变形走样，本来是蛮像一个长得也高高的，长得蛮好看的一个弟兄，你知道吧？到最后病在床上的时候，快要临走的时候，真可怜那个样，头发全白了，有苍白斑白，然后脸啊，这个人变得那个癌症到了末期，脸整个黑掉，然后瘦的变形了，然后在这个最后在床上还祷告，主啊，求你再给我机会，你若是再给我机会，意思就是叫我们活下去，我一定好好起来侍奉，就没有给他，就很严肃。我就记得他52岁。所以我那天开始，我就天天等我52岁，我就体会一下52岁的心情。但是我也告诉你，时间过得多快，我现在已经58岁了。我听完他52岁被主接去那个时候，我还离52岁好几岁，你知道吗？我还才40多岁，但50岁都还不到40。现在一转眼，我自己都58岁，因为这是非常严肃的一件事。好，所以呢，这里讲说，这个做他们爪牙下的这个猎物啊。好，我们好像雀鸟从捕鸟人的网罗里逃脱网罗破裂，我们就逃脱了啊。这两节我们一起读一下，7节8节。我们好像雀鸟从捕鸟人的网罗里逃脱，网罗破裂，我们逃脱了。我们的帮助是在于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他这里就说，感谢主，我们好像雀鸟从捕鸟人的网罗。这个什么是捕鸟人呢？什么是捕鸟人呢？什么是这个网罗呢？弟兄姊妹，我就问你，你有没有想过，到底这里说的捕鸟人是谁呢？到底这里说的网罗又是什么呢？他说我们好像雀鸟从捕鸟人这个的网罗里面逃脱。那这里说网罗破了，这个破裂，我们逃脱。网罗破裂又是什么呢？你要看见弟兄姊妹，撒旦今天就是一个最大的捕鸟人，懂不懂啊？他就是一个捕鸟人。你记得吗？在创世纪里面讲人生命的成长，对不对？那个6天嘛，
从第4天之后，第4天之前都没有成长，是生命萌发。第3天嘛，这是生命萌发，因为有光。第4天光体出来，光体出来之后，人的生命就开始成长，对不对？先是什么？海里的鱼，再来就是空中的鸟，听不听了？再来就是地上的牲畜，然后再来就是人类，对不对？那里啊，那几段就是讲到人在光的这个照耀底下，他所能经历的神圣生命的成长的这个过程，对不对？弟兄姊妹，一个神圣生命成长是先叫你从这个鱼这个植物长成鱼，对不对呢？所以你长成鱼，就是说出你开始对世界、对死亡有一种抗拒的能力。这个鱼是活在这个海里面，但是它不会被海水淹咸，对不对呢？为什么它有生命？它就开始有抗拒世界、被这个世界同化的那个能力，对不对？然后再往上涨，再往上涨，那就不得了，它就不只是鱼，它更是鸟，对不对？这个鸟就不只是有抗拒世界、被世界盐化、咸化的这个能力，而且呢，它能够超越飞上去，对吧？到了这个时候，这个人他就开始进到一个成长的关键期，懂吗？他一飞上去，那不得了，撒旦很难摸准他就再一路往下长，他就要长成兽，就能够低肩背重来服侍，对不对？最后他就要长成人，就成为基督的翻版。所以你要知道，这里不是讲捕鱼手，乃是说捕鸟人，懂不懂？因为你到从鱼长到鸟的时候，你整个这个在主面前这个属灵的路就开始进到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战略性的关键，你懂我意思吗？一个人他开始这个生命长到有雀鸟的那个情形的时候，撒旦就很难摸准他，因为他会飞，他会腾空，他会超越，他成为一个能够连于天的人，行不行？所以在这边你要知道，圣经就说这个撒旦乃是一个捕鸟人，懂吗？你开始要从鱼长成鸟了吗？你就准备好，他随时准备机会战略。但你要知道，这个撒旦就像一个捕鸟人一样，他不会自己直接出现，对不对呢？他就是用这个网罗。这个鸟为什么这么笨，会往网罗里飞呢？这不是因为它笨，是网罗里面装了这个饵嘛，对不对呢？你要知道，这个网罗所以会吸引鸟飞进去，是因为网罗本身看不见，饵是看得见。懂不懂吗？这个这个网络上面挂很多的饵，对不对？这个撒旦最知道你喜欢什么饵，对不对？许瑞田感谢你喜欢吃一种他专门为你设计，对吧？然后陈玉珍又喜欢吃一种，就是各种鸟不一样嘛，对不对？他专门为你设计，对不对？每一种撒旦清楚的不得了。懂不懂？爱钱的人，撒旦给你赚钱的机会；爱名的人，撒旦给你成名的机会；爱利的人，撒旦给你得利的机会，对不对呢？爱两袖清风，一身淡泊，也有这样的人。像我就有点像这样的，懂不懂？我们这个学艺术的人嘛，就是潇洒，懂不懂呢？这个飘逸潇洒。我跟你讲，撒旦也给你这种饵，让你天天孤芳自赏，懂不懂？我们那个学艺术人这至少我承认我。这个讲的真的是主在座几个都是搞艺术的，你们坐上去，我说你们例外。我第一个我自己承认，我们很自恋。会不会我先从弟兄开始说。你不是你不自恋，你不是也是搞艺术的？你不是，你为什么在这里不承认呢？你不要讲你哥，你讲。我很难相信一个，你也是搞艺术的，怎么现在大家都挣钱跑科都不承认了？不能逼你了这个社会自恋。他不是学艺术的，但是很自恋。这是真的，这个学艺术的人，我想学艺术的人很难不自恋，因为不要再讲。我就告诉你，你不要以为你不会到那个网络里，你不要以为你不会到那个网络里。对于你是什么鸟，哪一种鸟，撒旦清楚的不得了，他早就摸得透透的。撒旦要拿钱给我，不敢说我不爱这个我是不是那么爱钱？撒旦大概要拿钱来搞我的话，我不大会掉进去，我对钱的兴趣不是这么高，懂吗？撒旦要搞利、搞权，这种我兴趣都不高。但是
撒旦啊，要搞一个哇，这个我就不知道怎么形容好，对不对？这个所以你看我这个学艺术也是执迷不悟，懂了？我读一读啊，这个梵谷，哎呀，我们就做这个梵谷梦啊，对，读一读，像那个很早成名的艺术家，我们读他的传记都不佩服，我们专门佩服那种这个生前不成名，然后自杀死掉，然后死后这个哇，那种都是悲剧英雄啊，然后那崇拜，然后天天就梦想，将来我要做这个悲剧英雄。我们这些人活得不耐烦。哎，这我境界太高了。对，这不能批评，因为等下姊妹们你不要乱讲，把这缸要丢我脸上。这真的是这个学艺术的人，他是自我的那个执着，自我的认定是很高，所以他才能做的。哎呦，这一讲都没时间，我跟你讲一件事，真的，有一个艺术家，这是野兽派的，莫迪利亚，你知不知道？你知道吗？对不对？你知道莫迪利亚，他是这个印象派之后的野兽派很有代表的艺术家。哇，你不知道，我那时候读了他一个故事，我就把他佩服到底。他这个没有成名，也是生前没有。他画了很多这个画要去卖，那画商根本不想买他的画，因为当时没有人欣赏，懂吗？他多有骨气，那画商就故意开了一个很低的价，就是侮辱他，根本就是羞辱他。这个故事不知道你听过没？他这个一气之下就把所有他这些画作，啪打一个洞，用一个绳子一拴，挂到茅房去，有骨气。你看，你们都还听不懂我们在讲什么。他意思就是说，你羞辱我就羞辱你，你懂吗？意思也就是说我宁愿把我的艺术品拿去当卫生纸，我也不卖给你。意思就是你这没有眼光。你知不知道这个故事？知道啊！哎呦主啊，感谢这同好啊！你会觉得哇崇拜啊！你会觉得崇拜？是吗？我们艺术家就是为什么会这样自恋呢？懂我自恋？就是自恋。你知道我为什么后来发现我不能走纯艺术下去？因为我莫迪利亚尼还卖画，我跟我妈讲，每一幅画都是我的儿子心血结晶啊，我都不卖的，我怎么能卖？那我怎么活？所以我碰到人生的逻辑上的一个大冲撞，你知道吧？我就转向主攻拯救。好，这个不讲，这个不得了，这个时间有限。好，感谢主，我们好像雀鸟中。我讲的意思也就是弟兄姊妹，你不要太自信，撒旦太认识你，懂不懂？撒旦太认识我们，你是哪一种鸟，你爱是哪一种饵，懂不懂？所以他就设计哪一种饵，每一种饵都有它特别的网，弟兄姊妹，这个鸟为什么会往网里去冲？因为网看不见嘛，那个网都是非常细的，对不对？非常若隐若现。鸟不是往网里去冲，鸟是往那个饵去冲，懂不懂？